05年9月23日18点，北京大兴，我们来看一看商场内真实的人流。左侧是一个永辉超市，我们稍后来逛。因为现在的时间是18点，很多人可能刚刚下班。在中国一般是17点或18点是下班时间，17点的人应该已经能到商场里了，但是18点的还需要过一会儿。目前我在商场的第一层，第一层是集合了很多的小吃、餐饮。这边有小火锅、酱肉以及蛋糕房、寿司，还有蜜雪冰城、遇见小面、马记牛肉面，包括前边还有米村拌饭。我们从这边的电梯上到1楼。我们看到正前方是 Manner Coffee， 左侧是星巴克，然后之后是多乐之日，以及高材生点心大学和赛百味。在正前方是卖一些金银首饰的店铺。在这里呢，人比较少，因为很多人都在 B1层或者去到 B1层的路上在吃饭。在中国，吃饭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左侧是霸王茶姬跟一个非常可爱的小孩，以及能看到 Nike 的标志和小米。然后，其实在右边是 Dragon Star， 是一个 Apple 的授权经销商。我们也能看到一些外卖小哥在商场中不断的穿梭。我们现在跟随步行梯上到2层。2层的左侧是一个理发馆，右侧是一个舞蹈，以及一些服装店。现在右侧是一个乐客健身，一个健身房健身的人确实很多。我们跟随电梯上到3层。分层很多都是儿童的一个区域，像正前方的一个大冒险，以及左侧的这个小火车和这个卡丁车是室内的，非常有意思的，我很想玩。之前我来过几次，我都很想玩。左侧是轮滑，右侧依旧是一些像汽车的模型，汽车的一些游艺设施。但是因为现在是吃饭的时间，所以在餐饮层，包括刚才说过的 B1，以及在楼上的4层跟5层，很多人，包括孩子，包括家长，都去用餐了。这一层的人非常少。我们现在继续再上楼，我们到达4层。这一层的小朋友都在跟着爸爸妈妈一起吃饭。这边的话有鱼把头的铁锅炖大鹅，铁锅炖啊。
一个人就不吃这个。它适合多个人一起吃，一个人确实吃这个就很耽误时间。左侧是江湖东白丁，是一个自助烤肉，非常的划算。右侧有几家餐饮，人不多，因为我个人感觉可能更多时候用的是一些像预制菜，所以并不是餐饮不好干，而是说预制菜这种方式可能在中国大陆很多人知道它的一些来龙去脉之后，尤其最近西贝的一些事情，所以店就不再选择这些预制菜了。左侧还有很大的区域，这个是正在装修招租啊，外地小哥。然后左侧是金百万，右侧是一个烤鱼火锅。但是现在呢，其实他们都是预制菜，所以这个人虽然在吃饭的时间了，但是人却很少。右侧是一个比格披萨自助，这个我经常吃，前一天我自己来这儿吃了一次。菜品非常丰富，而且价格很便宜，好像是79块钱，就可以吃很多种餐品像包括意大利面以及各种披萨，还包括炸制的很多食品。现在呢，来到了5层，左侧呢这个区域就关掉了，因为这个区域的话呢，它在这个商场动线里面是在最尾部了人流不管是吃喝玩乐的，被从第1到4层的所有商家基本上都被截流掉了，所以在5层确实没有人。在左边是一个江边城外烤全鱼也是预制菜的重灾区，所以现在虽然是吃饭的时间，但是没有人。左边是一家非常有意思的优布劳这个啤酒，但是今天我开车了，所以就不能喝酒了。一个人吃的有点多的。一会儿吃可以点一个菜，一个面包就够了，也可以吃了。不用了，俩人吃合适啊。这是一个水煮鱼，非常的香，但可惜它也有一定的预制菜的一些成分，而且我是一个人，在这种聚餐的感觉的店家来说就不合适了。左侧是一个国际影城，我们来看一下影城正对面是一部中国拍摄的一部片子，叫731。然后右侧是志愿军和捕风捉影，捕风追影这个5层呢，就是在整个楼层是在最高的区域，它也是在餐饮动线的末端，所以如果您未来想去开一些餐饮店的话，在这种商业综合体一定要在餐饮层最靠近底下的这一层，因为它比如说这个地方4层跟5层都是餐饮，那你就再选在4层，不要选在5层。我现在正在考虑吃什么看了一些像水煮鱼的套餐，你可以在美团、大众点评一些 APP 上直接选择相有的一些套餐，而且优惠力度还可以。之后直接拿着这个套餐的2维码去给到店员，他就会按照这个2维码的一些菜品去进行制作。我们现在呢坐电梯从5层下到4层。我纠结了半天，最终选择吃这个韩式的烤肉自助，江湖东白丁。这个也是在手机 APP 上进行操作，操作完之后直接出示2维码，交给这个服务员就可以让你进去，可以选好你自己的位置。随便坐，坐这儿。
在左侧的肉品非常的丰富，你可以选择你喜欢的肉。对于我是一个肉食动物来说，这简直就是天堂。我特别喜欢吃这个肉，这个肉是牛肉，它烤出来的味道配合日式烤肉酱汁非常好。多拿一些。行，不能。调整安静点，就是脚上有人。最好是热的那儿行吗？再凑一个不行。不知道为什么，因为这个桌子的加热有一些问题，所以我往里我想开热闹点了，挪了一个位置，没那意思。因为我也希望拍到更多的人就餐。被我接到了。再往里还有很多的像蔬菜，当然如果吃烤肉生菜这个生菜是必须的，生菜和辣白菜都是必须的，我拿了不少，但是我不会浪费。这边还有一些腌制的菜品。目前店内的人并不是很多，因为现在刚刚18点。我们等一会儿。这个烤肉的酱料非常的地道，我喜欢吃蒜片。和这个日式的烤肉汁儿。我又拿了一些孜然粒，放了很少的辣椒粉，对于我这个肉食动物来说，肉还是少了一些，我又来了，继续。待会儿可以炒一个五花肉和辣白菜。在日本，我去过很多的自助店，基本上都是靠点单。点完之后，服务员把肉拿过来，而不是这种自选。当然自选也有，但是仅限于像一些零食甜点，对于像肉类、寿司类的等等，还是通过点单形式的。火刚刚开，我们接下来就看到就是我吃饭的视频了，这一段我们就暂时先跳过。肉没有一点浪费，全部都吃掉了。我又拿了很多的西瓜和蜜瓜，我非常喜欢吃西瓜。在这一切的话呢，你都可以免费吃。单价的话呢是98块钱，可以随便吃。在整个吃饭的过程中，这个店内这个人流就非常多了，包括我的前后左右，这几边其实现在店里面基本都呈现一个满员的状态了。有很多朋友，有很多兄弟过来聚会聚餐，选择自助餐是一个非常合适的一个选择。
蜜瓜味道也非常好，但是我还是最喜欢吃西瓜。现在的时间呢，差不多是19点，就很多下班的人，然后不管是开车呀、坐车、打车呀，现在已经过来吃饭了，所以可以看一下店内的人现在是越来越多了。最后一片西瓜，吃掉，不浪费。我拿了很多的肉和水果，但是我没有浪费一点水。搞定，擦嘴。可以看到人很多，最后呢，以一杯芬达作为整个就餐的结束。它在左侧的这个饮料柜里面，其实还有很多的像茶类，包括酒类的饮料，非常的多。但是我一个人的话，一般是先选择吃肉吃饱。好，此时呢，我准备收拾东西离开这里，因为现在人已经越来越多了。现在屏幕左前方站着的这个人是他们店的老板。因为我之前每次来，这个人都在努力的去维持店，去管理很多的一些事情。他在检查一些餐品是不是足够，包括看看工作人员的一些状态。很多人也是站起来继续去添加食品。我们可以看一下店内的人，现在确实非常多。目前我看到基本上是一个满状态。吃饱了，拜拜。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店啊，大家有机会欢迎过来品尝一下。在这里面就餐一个人人均是人民币98块钱，和日元的话2000块，我觉得就非常的实惠。在里面的像一些肉啊等等的，你可以现场自己烤制，而不是这种预制菜。预制菜的话呢，我并不反对，像罗永浩一样，只不过相关的预制菜你要降到你相关的价格区间之内。如果里面用预制菜一个馒头你卖21块钱，这个就确实很难让大众去接受。但如果你是预制菜，但如果你一个馒头卖5毛钱，你成本可能是3毛钱，那么我相信没有人会说的。现在在左侧这个区域，原来的话呢是火锅，在这个商场，原来在这片招商区域有好几家火锅。现在的话，因为太美化了，所以一些竞争激烈非常大，一些能力不够的一些商店已经关门了。
在这里是一个可以做手作的店，因为现在大家都去吃饭了，只有店员在店里面。啊，咱这有能做陶艺那个转的。啊，有是吧？这大概怎么收费来着？哦，人家叫可以。164，双人的164，一个人是87。就分小孩儿、成人能力不同。这作品。哦。您手机上它那个可能手机不会。明白。我过两天就带孩子来，不是现在，先问，因为他想做这个东西。陶土。在这里你可以就是做自己那个白的那个。用陶土去做出一件艺术品。高白的。跟那一样。那个差不多吧。做完之后，他们会把这些就跟这儿烧衣服去送到专门的地方进行烧制，差不多1个月之后就会烧制成功，然后把它寄给你。目前的话呢，在左侧就是一些完成品，我看非常的漂亮，而且这个都是个人去制作出来的。这个是一些之前顾客做好的，给你取得烧，对吧？不烧拿走也没用。做烟灰缸也不用烧吧？那个它会在上层用。啊，我非常想他去制作一个烟灰缸，就是做完之后拿走，然后得等1个多月，30到40天。怎么会这么长？因为咱们得按批烧，电这个摇着那么点儿，还得一批的。明白了，行，那先这么着。好，谢谢啊。在右侧还有很多手做的这些，在我眼里就是一个艺术品，像手机壳等等的。在右侧是呷哺呷哺小火锅，前面是一个麦颂 KTV， 你可以在这里面唱歌。右侧是一个给孩子的知识宇宙，它是一个书店。在右侧是汉唐小馆，已经关门了。我们现在从3层下到2层，2层的话是一些，也是有一些简单的餐饮，像瑞幸咖啡、必胜客、KFC， 还有这个一个2郎系拉面、3全冷面。我们现在跟随扶梯又下到1层。又来到了代表位这个位置，但现在的人比刚才已经多了很多，像快递外卖小哥确实很多，也有很多家长带着孩子来到里面去吃饭。我们现在走出商场，看一看门口的一些人流。现在北京外面天已经黑了，在外面呢还有很多的游艺设施。由于现在天气变凉了，所以玩的人并不多。在夏天的时候还是非常热闹的。伙计，现在不就咱们除了把东西手上，除了对面的橘子都给我们。除了对面那一单葡萄，橘子都给我。
这2名外卖小哥在商量他们的订单，在协调。现在是北京时间19:10。我也抽了，一会儿调走。我们现在从正门回去，进到 B1层，看看 B1层现在的人流情况如何。刚才介绍过 ，B1层也是吃饭的地方，它更偏向于像小吃、快餐、小型的餐饮，包括像奶茶等等，大部分集中都在 B1层。目前看店里面都是满员状态。米粉拌饭是人满的，左边是马记勇牛肉面，人也是满的。欢迎去看快。这个是蜜雪冰城。左侧是一个回转小火锅，人民币是30多块钱，也可以吃接近上百种食材。左侧是老北京的稻香村小吃，你可以跟里面买很多糕点，以及老北京的像奶制品。右边是月饼。我们现在进到这个永辉超市，我们去逛一逛。左侧的工作人员在对里面的时间进行逐一的检查，如果它切完之后超过一定时间之后，相关的水果就会打折。在左侧有非常丰富的天南海北，像石榴、苹果、桃子，每种都有很多。都是卖肉的区域。这个是打折的香蕉，只要5块钱3根，但我发现最后一根是有点软了，选择了另外4根。左侧是卖鱼卖肉的区域，商品呢非常多。右边是一些蔬菜。咱这有这种糯玉，就不是一咬。白的。我知道那不是那个真空包装那个吧，对吧？是真空包装的啊，这包装的。就不是一咬出水那个，对吧？对，它也是真空包，但是挂码的不是。什么？也是扫那个标准码的。这是很多的水果玉米，它是一咬就出汁的那种。我比较喜欢吃那种一咬之后不出汁的，所以我又回到刚才那个区域。2个6块钱。
这边都是蔬菜了。它的食材品质非常好，价格也不贵。这边是一些奶制品跟需要冷藏的一些食品。那这个时候我想买一些酸奶。这边是酒水，右边是冰棍儿。来到永辉超市，建议可以买这边的牛奶跟酸奶，9块9，牛奶是7块9。这个是一袋锅巴，包装非常简单，但是感觉就非常的好，因为它没有太多的添加剂，左右两侧都是包装食品，包括正对面的是一些进口的零食。tân永的糖我很喜欢吃。还有明治的牛奶巧克力，黑巧克力有些苦。在右侧你可以买到很多的肉制品。经过卤制、腌制、烤制，各种各样。左侧这个是螺蛳粉，正对的是卖一些主食类的食品，像馒头、糕点、油条，这个肉饼，人也非常多。因为刚刚我已经吃过晚餐了，所以对这些现在都不感兴趣。左侧是各种炸鸡，右侧是各种香肠。还有各式各样的披萨，你可以选择一片。这点没啥区别。一个白玉，一个紫。是，我都买好几次，实在是没喝出来。这就专门葡萄酒酱。那个好像沫儿多一点，这相对少点，就饼那块儿。沫多了还是沫少了？沫少好像，那糊出来了就是。个人感觉。我买了祖明的豆浆，感觉它喝起来会更清爽一些。在这边，你可以快速的选择自行来进行结账。
微信商超市 APP 客登录成功，请添加商品。请将已扫描商品放置在装袋台。大家猜猜，这些东西一共花了多少钱？购物袋已添加。请扫描微信商超市 APP 客登录。支付完成前，请沿路拿走装袋台上的商品。小购物袋已添加。这样一个小型的购物袋，你可以刷脸进行支付。这个是小号购物袋，人人支付，一共是100块。现在的人其实不如周末的人多，但是秩序还是非常良好的。好了，我们基本购物就已经结束了。因为我是开车来的，在这个时候你可以去扫描一个停车缴费的二维码，在这个商场购物可以免1小时的车费。走出来，应该交费6块钱，然后免1小时，减去4块，变成2块。您只需要再支付2元就可以了。OK， 车费支付成功，在15分钟之内，你离开这个停车场，它就不会再收费，而且是可以自动抬杆就可以走的。有的车钥匙可能店铺多了，没有自动开车。系好安全带，我们准备回家。好了，今天的视频呢就拍到这里了。如果您对类似的视频感兴趣，以及希望看更多，欢迎您点赞订阅。再见。